第二十三名，四八传媒的许阳宇宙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7 Senses 的许昂玉卓，很感谢各位青春制作人为我助力，也很感谢各位导师对我的教导。其实我拿到这个名次我也是没有想到的，但是我昨天晚上就是有在睡前，然后有想过今天的画面是怎么样，也有就是仔细的回忆，就是这个阶段我经历的一切。我第一次当队长，第一次在 R&B All Night 遇到了这么优秀的组员，然后我们一起拿了一个不错的成绩，我很感谢你们。我觉得我来到这里对舞台的野心越来越大了，从 Bad Guy 到 R&B All Night 再到我怎么这么好看，我觉得我想让大家每一次都见证到我的成长，所以下次我也希望有机会可以在这个舞台上挑战一次我的 rap 担当说唱的位置，很期待我的每一个舞台，我很喜欢这里，很喜欢。